大家好，今天我们要跟大家讲的是星盘分析。今天要分析的人物呢，就是有着7条命案的杀人不眨眼的恶魔法子英。我们都知道，法子英、劳荣枝他们是一对雌雄大盗，而且专挑善良无辜的人在那个地方行凶作恶，最终7条命案。今天我们就来看看里面的男主角法子英他的星盘。我们根据以下的个问题来看看：一，法子英他天生是不是就是坏人？二，是怎样的经历让他的性格大变，从一个父亲变成一个杀人不眨眼的恶魔？三，他对劳荣枝是不是真爱？四，法子英为什么遇到了劳荣枝之后性格有大变？五，他们之间7条命案，到底是劳荣枝教唆他这么去做的，还是他自己就是想这么去做？因为前不久这个案子里面的女主角劳荣枝刚刚执行死刑，网上把他们两个事儿传得沸沸扬扬。我也无意中看到了男主角法子英他的星盘，我确定时间是对的，但是他几点钟出生这个还有待考察。所以呢，我们还是看看他们的各大行星落在了什么星座，通过这个来了解这个人70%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那么现在我们就带着刚刚上面的那几个问题来看看，大家呢也可以根据这个星盘里面我用红色圈圈所标记的地方，大家跟着我一起来了解这个人。如果大家听不懂，或者是大家觉得我对案件的分析没有权威性，你可以去看其他的你觉得有权威性的频道去解析他们的性格。首先我们通过法子英他的这个星盘可以发现，他骨子里并不想当一个坏人。虽然我知道他是读书读到小学3年级就辍学了，然后呢，因为抢劫这样子的案子进了少管所，一直到他18岁才出来。然后等他18岁之后，好像出来了几年，又因为一个抢伤案再一次入狱。所以我们可以看看他的星盘里面有一个火星落在了狮子座。当火星落在了狮子座，这个人渴望舞台，这个人他做一些很另类的事情，你这个事儿这么做不是会被人家批评吗？但是对于火星落在狮子座的人来说，这还真不一定是一件坏事儿。只要能让他找到舞台，可以，这是他心里面的一个梦想。但是这个事儿，我们要来看看他是怎样的去评判，也就是这个舞台到底会对他带来好处还是坏处。而且大家能看到这个地方有一个海王星的一个标识落在了天蝎座，所以这个是他所有问题的根源。海王星本来是会消融我们的意志，让我们无法分辨这个事儿是好是坏，而海王星这个灾星落在了天蝎座，天蝎座本来就是一个很有实力的一个星座。如果说一个很有实力的人，你带他走上一条正路，说不定他就能成为大家都知道的能够保护我们生命的那样子比较厉害的人。但如果说这个很有实力的人被一些不好的念头，或者是被身边的一些不好的人所影响，那么他就会发扬这个性格里面的负面。所以他这个时候他的一些冲动，加上无法辨别这个事情是好是坏，以及他这个时候身上又有很多贪欲，就会促使这个人走上一条不归路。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常常会说，一个好好的人就是因为结交了不靠谱的朋友，然后呢做出了特别不好的事儿，就这样子的，知道吧？当然这个地方我不能说他骨子里面就是特别特别好的一个人啊，我只能说根据他的这个星盘，如果对一个人的评价是100分，如果超过60分，他就是一个好人。我觉得他起码也是在50分这个阶段。根据他后来就是做了这么多事儿，那肯定就是0分啊！做了这么多伤天害理的事儿，那一定是0分。所以他刚开始就是一个50分。如果他再努力一下，再结识一些靠谱的朋友，把他的那个贪欲收一收，或者是把他的这个能力放在正轨上，他就不会做这样子伤天害理的事情。这个时候后面他还能做比较让所有的人都觉得很正常的事情，通过这个获取财富都是可以的。可惜他并没有这么做，或者是他并没有运气碰到那样子的人。那么我们再来看看，他也是一个月亮射手的人，劳荣枝他就是一个太阳射手座的人。太阳射手座的人给人的感觉是特别的阳光自信的，而且是有野心。他清清楚楚的知道现阶段我不满足，我该怎么样让现阶段变成我满足的中间这个过程，我要付出什么，我要通过什么途径去得到。他们是清楚的，是有意识的。这个射手对于他来说，加上一个火星狮子，就很容易促成他这个事儿。至于说你的行动力可以，你的个人经历可以，就看看你的心里面要做的那个事儿是对是错。
有多少的危险在等待着你。我们看这个盘，其实根据前面几个星盘分析，特别像谁？像孙维，对不对？如果大家对朱令案感兴趣，我前面几个作品讲了朱令案，大家可以单独的先看孙维的那个，这个配置跟那个很像，一个是火星狮子，那个是火星白羊，这个是月亮射手，孙维也是月亮射手。对星盘研究的很深的人都应该有一个共同的感受，就是我们可以通过星盘去分析每一个做过错事儿的人，他们的那个星盘多多少少都是有点相似的。为什么会相似？这个我也不好说。不过大家要是感兴趣的话，可以订阅我的频道。以后呢，我会跟大家持续不断的去讲这方面。也许有一天，你就会发现你身边有一个人，他经常做错事儿，但不至于说像法子音这么的严重。其实你可以远离这样子的人，他先天并不是一个坏人，但是他是有能力稍微努力一下，如果他能碰到贵人，指引他走向一条正确的道路，他是能够成为一个好人的。因为他的体力、他的精力都可以。月亮射手，如果身边有比较积极正能量的人去帮助他，真的就是很无私的去帮他几次，开导他，他是可以就是变得非常的大大咧咧，他逐渐就会沉浸在大大咧咧，然后追求心里面的那个理想，成为这样子的，而不是这个配置它的负面的那些状态，就是贪婪、索取、不劳而获、走捷径。通过他童年的那个经历，我们再来看看啊。他的火星狮子，他的这个经历就在这个领域，而且金星也在这个地方，大家能看到吗？金星落在了处女座，看我节目的人都应该知道啊，处女座是一个非常务实、非常现实的一个星座，他会因为对方背景、对方他每个月的收入、对方他的个人能力是不是足够的优秀、足够的完美，所以这两个东西落在了这个地方，那就是凶多吉少了，但也不绝对。那么我们再来看看啊。他的太阳是个天秤座，而且他的水星也是天秤座。那这个地方我就要来跟大家好好的说说了。天秤座很多明星都是天秤座，他们善于跟人交际，善于跟人家沟通，善于跟人家保持良好的关系，也善于跟人家就是单独的建立感情，这个是他们的天赋。他的水星这一块也落在了天秤座，水星落在天秤座，你看到他最后被抓的那个视频，你就能发现他在那个时候依旧在跟拍摄他的在那个地方沟通，他并不是跟人家不留余地的一个人。我们根据那个卷宗可以发现，有一次就是他们合伙去犯罪的时候，有一次劳荣枝不在现场，然后当时被绑的那个人他活下来了。就那一次劳荣枝不在现场，那个人就活下来了。这个就证明劳荣枝跟他在一起的时候，所有的人都去世了。劳荣枝不在的时候，凭他自己做决定，他就让那个人活下来了。天秤座他就是一个秤，想法可以天使，可以恶魔，就看对方是怎么影响他。对方影响他，天平靠公正这个地方倾斜是能做到的。那么换句话说，那个劳荣枝就是让他这个天平往不正义、不公平、不好、邪恶去倾斜。这个地方我也就间接的回答了法子英他为什么遇到劳荣枝之后性情会大变。在法子英没有遇到劳荣枝之前，他是一个有家庭的人，他还有一个孩子。虽然那个原配吧，就是比较普通、比较大众，就是那种安安稳稳过日子的那种。在这个时候，他还算是一个比较靠谱的一个父亲，起码每一个月的收入都拿回家，让他的妻子，让他的孩子，就是在物质这个层面，他的原配跟他的孩子还是没有受到亏待的。他遇到劳荣枝之后，对他有很深的影响，就把他的火星狮子，把他这方面的负面能量全部释放出来了。跟什么样子的人交朋友，对方的出现一定会激发你星盘里面就是现有的配置，就看这个人是影响你的哪个方面。原本他不是这样的人，遇到劳荣枝之后，激发了他星盘里面这些本来就已经有点危险的这些配置，所以他变了。他们两个这个雌雄大盗就开始作恶多端了。那么我们再来看看法子英他所做的这一切，到底是他自己的主意，还是被劳荣枝所教唆的？刚刚我也回答了，我说这个人他遇到劳荣枝之前还算是一个本分的一个人，就算他对他的原配有什么不满，起码日子还是正常的在过，在维系。但是一遇到这个女的，他就开始走偏路，然后呢，通过一些捷径，哪怕是伤害这么多的人，走捷径，他也要获得一定的财富，为了满足劳荣枝。因为我在网上看，法子英曾经对他的朋友说过，劳荣枝在花钱这方面特别夸张，所以这个女的她的野心特别大，就来自于虚荣这一块，她就会让这个男的不断的在很短的时间之内弄到很多的钱，让他自己去花。这个就恰恰的让这个善于交际、喜欢交际的天秤座不好拒绝。他这儿就是一个月亮射手，月亮射手遇到太阳射手座的劳荣枝，那就是真爱组合。所以他做的这一切都是被那个劳荣枝所教唆的。
也许他刚开始只是想按他自己的那个思路啊，就跟他3年级去抢劫，然后进了少管所是一样的，他只是抢，他不会伤害别的人。哪怕他18岁之后出狱了，过了几年，又是因为同样的抢劫伤人罪进去，但是都不可能是把人家给灭口。最后一个问题，法子英对劳荣枝是真爱吗？大家感兴趣可以在网上搜一下，法子英在他生命的尽头都是被人家给看着的，这个时候他始终都没有对相关部门去说这个案子有劳荣枝对别人动手的部分，他都自己把这方面独自的承担了。正因为他独自承担了，导致后面相关部门对劳荣枝这方面的庭审就给了他很多机会，让他在那个地方随便编，用各种谎言去迷惑大众。好在法律是公正的，你说一个人到生命的尽头依然去偏袒他的爱人，这个不是真爱吗？其实他这个时候都已经被抓了，完全可以把这个事儿全部的交代出去。这几个人有哪一个人是这个女的动手的？但他并没有，他全部独自承担了。所以这个男人对这个女的真的是真爱。看这个星盘，大家以后交朋友尽量的就要避开有这样子配置的，除非这个人他是处于一个好跟坏中间的这个值，你能影响他往好的这方面去走。否则一个高智商的人，或者是一个体力特别充沛的人，或者是一个天不怕地不怕特别勇敢的这样的人，你让他去做一个什么坏事儿是很容易的。还是那句话，星盘能够看懂一个人一生的经历，但是呢，很多事儿我们其实是可以避免的。你遇到怎样的人，将会决定你的未来是怎样的。因为只要你想跟这个人相处，多多少少你都会做出一点改变。希望大家以后能够多接触一些积极正能量的人。那我们下一期作品再见。